大家好，我依然是你们的老朋友奥雷，今天带来世界奇妙物语系列的第35集水的保管。这几天剧作家小周陷入到了人生低谷，无论他怎样抓耳挠腮都编不出理想的剧情，勉强编出的几个故事也都索然无味。在万般无奈之下，小周只好强行锁定故事背景，希望能描绘出一个关于世界末日到处都被黄沙掩埋的故事，结果却在台词上犯了难。太简单的话感觉没什么新意，太特别的话又像白痴，如果暗喻太多观众会看不懂，太直白又会缺少内涵。即使小周使出精神分裂大法，一人分饰两角，也依然毫无头绪。上个月小周辞掉了兼职，如果还写不出来的话，恐怕之后连吃饭都会成问题。写着写着，台灯就出现了小毛病，原来房东早已停掉了小周的电，现在整个房间的光源全靠台灯里的两节电池，也就是说现在的小周已经是火烧眉毛了。就在这时，隔壁的邻居妹子敲响了小周家的房门，妹子来这里是希望小周能帮她保管这两箱水，过段时间她会来拿。虽然有些莫名其妙，但小周也不好意思拒绝这位妹子。拿到水后，他不断地说服自己，邻里之间本来就应该互相帮助，并且这只是举手之劳，所以我就帮了，这没什么不对吧。但看得出来，他应该是看上了那位妹子。随后小周仔细想了想，如果只是帮忙保管水的话，妹子为什么不说清楚原因呢？并且那位妹子到底是什么身份？想着想着，小周突然意淫起了他和妹子的未来。我在想什么呀，现在哪是想这个的时候啊。可他就是忍不住，老对妹子浮想联翩。奇怪了，这些瓶子都没有贴商标，但以这个流动的状态来看，里面装的应该是水没错了。等等，我竟然在怀疑这个，他都说了是水啊，我竟然还在胡思乱想。很快小周又开始了创作，但每两分钟小周又开小差了。妹子带这么多水是为了出去野营吧，她很可能就是那群人里负责带水的角色，所以她才会准备这么多。但把水放到邻居家明显是想保密吧，难道她在瞒着自己的男友？万一她的男友是一个冲动易怒的人，那她岂不是会有危险？难怪她会找到我，我住在隔壁，男友也不大可能会过来，想拿回去也可以随时拿。我的分析应该没错吧。胡乱分析了一顿后，小周想起了以前的同事，不过这段剧情只是闲聊，没有多少实质性的内容。小周自己也清楚，这段时间自己总是会莫名其妙的胡思乱想，精神无法集中，也许这些瓶子也是幻觉呢。想到这里，他立刻摸了摸瓶子，结果发现瓶上写了一行小字，但很快这些小字便消失不见。紧接着他又在自己的手指上看到了同事的头，不会吧，又是幻觉，一定是我太累了，这可不行，必须搞定这些。结果就在他搬水时，他突然发现箱底写了几个小字，这是什么情况？难道是暗号吗？果然不出他所料，另一个箱子的底下也写了小字，都是与水有关，难道是妹子胡乱写上去的？哎呀，我又在胡思乱想。就在小周劝自己不要乱想时，他又发现了问题，手里的瓶子是开封过的，于是他又检查了其他的瓶子，其他瓶子也一样，都是开封过的。果然没错，这里面不是水，如果喝掉的话会怎么样呢？小周闻了闻，发现瓶子里没有任何味道，要证明是不是水得亲自喝喝看才行。他壮着胆子试了一下味道，然后赶紧吐出来漱口，好像没什么不良反应，应该是水没错了。就在这时，房东停了小周的水。好吧，既然妹子说过里面是水，那我就信一次吧。喝完后，小周得出了结论，确实是普通的水。如果妹子有个暴力男友的话，她直接说是自己喝的水就好了呀，根本不用把水存到邻居家。哎，搞了半天，真的是我在胡思乱想。此时的小周才发现，瓶子里的总水量减少了。不过他也想到了办法，把其他瓶子里的水都倒一点到喝过的瓶子里，应该就看不出来了。反正瓶子是开过封的，妹子应该注意不到。如果她注意到的话，那我和她的光明未来……哎呦，什么呀？我怎么又在引这个妹子呀？赶稿赶稿，工作要紧。但此时的小周已经才思枯竭了，根本写不了半个字。这下他快崩溃了，再不把稿子赶出来的话，他就要失去一切了。还回去，必须把水还回去，不然根本无法专心。但如果那样的话，他会生气的吧？那我和他的未来，停下，别再想啦。为了工作，小周考虑再三，还是准备按响妹子家的门铃，结果妹子却刚好在此时打开门。他正要去小周家拿水，原来这水是给家里的小人族喝的，小人族非常喜欢喝水，之前他们犯了错，妹子想惩罚他们
们才会把水暂放在小周家。就在道别时，妹子突然变得扭扭捏捏，小周本以为他想对自己告白，结果妹子却没头没脑地说了一句明天不下雨。奇怪了，这不是小周一开始写的故事台词吗？妹子怎么会说这个？仔细思索着这句话后，小周突然明白了，于是他立刻打开大门。此时屋外已经被黄沙掩埋，原来这才是现实中的世界，之前的一切都是小周的幻想，美女、饮用水都是小周内心的渴求。太阳升起后照亮了现实，正如小周在幻想世界里写的故事那样，世界末日，到处都被黄沙掩埋。之前的幻想中已经有过很多暗示，但小周却不愿意面对。可最后，因为小周内心的一句明天不下雨，将自己拉回到了现实，好不容易建立的幻想世界也因此破碎崩坏。人总要面对现实，靠逃避能逃多久呢？此时的小周只剩下一瓶水，因此他的结局可想而知。编剧编这么个故事，或多或少是在隐喻自己和其他同行。编剧就像故事中的小周，水可以看作是灵感，虽然有时会有灵光一闪的想法出现，但如果不能很好的处理，将想法完美的融入故事的话，也只能放弃。就像小周最后把水还回去一样，而沙漠则是冰冷的现实，虽然不愿意面对，但它却是真实存在的，无时无刻不在鞭策着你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啦，接下来是微博问答环节。有看没懂，或许是我太天真无邪吧，奥雷真的看懂了？像这种隐喻类的片子其实是没有特定的标准的，能让多数人认可便能算作是一个比较好的分析，但想要真正弄懂的话，还是得看编剧和导演想表达什么。也许我们认为片中各种暗示讽刺社会现实的地方，人家在编的时候根本就没想这么多，所以还是不要瞎想了。就聊到这吧，我是奥雷，我们下次见。